欢迎持续锁定新闻大白话，我是黄凤晨。首先来为您介绍这一节国际话题的来宾，第一位是我们的国际战略学者林玉芳，大家好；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前张监舰长黄镇辉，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高市早苗到底在想什么啊？难道他想要永和吗？好，我们来知道啊，这个日本的一个高官匿名的支持永和，对此中国的外交部也说了，日本如果想要拥有核武器的话，那将会再次为祸国际社会，引发远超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惨祸。那么现在呢，就连这个外媒啊，马来西亚媒体今日商业也说了，日本二战后呢奉行的和平主义，在此这个背景之下，日本官员的永和言论在中方看来呢，它不是口误哦，而是一次蓄意的试探。就连日本自己国内的学者也说了，日本坚持当前的无核三原则是其他国家对日本信任的基本要求，而这一点正被现在的政府给置于危险之中。而来看到广岛，就是之前二战时候被投下原子弹的地方，他们的县议会呢也通过了意见书，要求要坚持非核三原则。这个是在22日召开的全体会议，就高市早苗研拟探讨修改非核三原则一事呢，全会是一致表决通过了，要求中央政府要坚持非核三原则。甚至日本的议员呢也称呢，日本正在堕落成为一个死亡商人。这个是日本的议员山天拓，他说呢，日本的防卫大臣居然能够说出要成为武器销售冠军这样的话，意味着日本在少数派执政党的主导之下呢，正在堕落成为死亡商人。好，日本的防卫大臣什么时候说出这句话呢？我们来看到，这就是小泉进次郎啦。他呢是在22号的时候是到了这个陆上自卫队商浦的驻屯地去试导水陆机动团与 V22鱼鹰机队的操演，宣示要强化西南岛屿防务的明确决心。而隔天呢，他更是主持海上自卫队第12艘最上级护卫队吉井号下水仪式，并且呢就在这个场合说要加强对各国的顶级推销，要成为一个这个武器的销售冠军国啦。好，不止如此哦，现在呢，高市早苗也宣布了呢，要对全体的自卫队全员加薪。这个是 NHK 的报道说呢，高市早苗宣布，作为缓解军卫队官员人手短缺的问题一环呢，将约定2028实施的自卫官员全员加薪计划提前1年执行，也就是2027就要全员加薪了。不过日本又是在部署武力，又是要为自卫队加薪，但是呢，美国是怎么样？好像还是只顾着看中国。这个华盛顿邮报称川普力推美国优先和交易型的外交政策，同时呢，也提出了中美 G2 的概念。这个是让日本的官员是倍感担忧因为他的眼中还是只有中国啦。不过呢，现在这个日本方面竟然还敢再来玩外交吗？这个是日本的自民党的代理干事长，竟然是来到台湾去会见赖总统，在现在中日关系这么敏感的情况下不过呢，这个大陆的外交部就说了，他们呢已经向日方去严正的交涉了关于这个议员访问台湾呢，提出严正交涉。不过呢，现在陆客都消失了，要去日本真的是最好的时刻吗？我们来看到京都的饭店，它的房价竟然是砍了一半呢，出现只要台币600元的房间，这可是京都我们都知道京都这几年真的是贵到不行，因为太多人要去日本了，日元贬值，就现在竟然只要600元吗？好，而且不只是饭店大砍价，现在连航线也大中断了。结果数据一看日本可能真的是肉疼了哦。这个是中国第三方平台航班管家的最新数据显示，未来2周有多达46条中日航线是取消了全部的航班。好，日本15-1的单方面书写，今年前3季度呢，赴日的陆客748万人次，而整个上半年赴陆日客是不到30万人次。那么日本野村综合研究所估算了，如果呢中国访日游客大幅减少，会直接拉低日本全年实际 GDP 约0.36%，大约是2.2兆日元。好，从0.6跌到0.24，直接是腰斩呢。那这一笔钱呢，通常都是流向了百货商场药妆店酒店还有餐馆，这简直就是掐住了日本经济的一个输血管。好，日本的经济被掐住了，那你高市早苗还敢去谈这个永和吗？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来请教赖教授。
高市早苗看起来是要把这个安倍晋三的遗志啊，要把它落实了，所以他现在开始做一些测试啊。他利用他目前的高民调的支持度，他为什么会高民调的支持度？因为他的支持度来自于2大块，一块就是原本的这个右翼啊，右翼大概3、4成左右，另外一块就来自于这些年轻的选票，也就是说，因为日本的大部分的年轻人是不用当兵的，所以他们没有当兵的概念，因为他们都是全募兵制，所以一般的日本人是不当兵的。那因此，绝大部分的日本人已经不知道战争的可怕性，从来没有当过兵，他根本不知道。那他认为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那没什么。可是他不知道，日本有事，中国有事就是日本有事。也就是说，一旦中国有事，那你日本整个全境都是在整个战场的这个覆盖的范围内，他们不太懂，所以他们认为说，你高市早苗，你是我们的首相，你想说什么就说什么，你管他中国大陆怎么反应，他们无所谓。好，所以他们说你不需要把你的话收回来。那我们看到高市早苗就认为他现在的民调支持度还有60几%嘛，6、7%左右。那他现在要他的高官，因为按照日本的官场的文化官邸里面的这些管安全的他的顾问了不起就1、2个人，不多。我讲是高官顾问不多，所以数都可以数得出来是谁，都可以知道是谁。那为什么会用不具名的方法对外放？这个就是高市早苗要透过他的嘴把这个讯息放出去，说日本他想考虑要发展核武，那这个就是对外放风向了，要测日本人的反应态度，要测美国、盟国还有敌对国家他们的态度。很明显的，他是要测温度、测水温。那他目前来讲，日本的这个长崎、广岛，他们就愤怒了，因为他们说，那难道我们是两面人吗？所以我们一直每一年都要评调，说我们被这个核灾的灾难。那原来我们每天在评调，原来我们要做核弹去打别人。所以我们是两边人，所以我们是在演一场戏，他们是愤怒，所以他们认为日本的政府你怎么可以这样做？你每年都要办一个大的这个评调核灾幸存者或者核灾受难者的一个活动，结果你现在要造核弹，你就等于是告诉全世界，我们日本人就是两面人，两种人一方面说我们是核灾的受害国，二方面我们要拿核弹去打别人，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日本有没有这个能力？有。石原慎太郎在2012年的时候，他出了一本书，他那时候是日本的东京都的知事，后来他辞掉知事去选议员，他要组一个新党跟维新会他们跟维新会他们要组成为一个联盟，就是要发展核武。他的那本书里面就论证了，因为日本收了美国的浓缩钚215公斤左右不还，自己偷偷的提炼了浓缩铀也是200多公斤，后来是被国际原能委员会里面查出来，他还秘密的囤积了1.2吨的核废料，就准备要提炼浓缩铀。所以他说我们138天就可以做出核弹，这是石原慎太郎在他的书里面所说的，那是2012年。14年的时候，这个高市早苗的师父就是安倍晋三。安倍晋三在2014年就说他们要修改这个日本的无核就不使用核武的3不原则，要引进核武进来。那这个当然就引起了周边所有的国家炸锅了，不管韩国、俄罗斯、中国大陆等等都炸锅了。后来这个安倍晋三就把这个话悄悄的就拿走了，他也说他肚子痛，他就下台一鞠躬。后来他又出来的时候，他又开始搞起来了。这个就是我们所看到安倍晋三。那现在高市早苗想把安倍晋三的遗志把它实现，那也就是又开始放风了。放风以后，国内当然就有人反对了例如说石破茂他同党的这个就说你不可以这样做，这很危险的事情。那当然在野党也反对，可是日本的右翼、极右翼他们是支持高市早苗做的。那我们来看看外国的反应，美国的态度就不一样了。美国态度就说，你是主张你是推动核不扩散原则的领导国，那你自己本身是不是应该要守规矩啊？那这个是暗示性。
可是问题就在于，美国又说我可以核保护你啊，那换言之，也就是安倍晋三的无核三不原则里面不引进，是不是美国暗示他要引进来的意思啊？那这个又让我们有一个想象的空间了。那俄罗斯的态度，第一副部长马上跳出来，我们已经开过会了，我们反对。那反对的意思，也就是我们到时候会出手。那大陆当然也表达震惊，那就表达会反对的意思。朝鲜更明白了，你有的话，我就会出手。那我们就来看看，到时候如果高市早苗开始在推核武了以后，是不是要用朝鲜的模式，在安理会里面制裁日本？那如果说美国投否决票，安理会无法制裁日本，而却去制裁伊朗，却去制裁朝鲜，那中国大陆相当有可能联合俄罗斯采用第二方案，也就是美国跟以色列去精准式的轰炸这个伊朗的核设施。那有没有可能俄罗斯跟中国大陆也采用外科手术的方法，直接把你的核设施炸了？这我们都不知道。但是我们看到，如果日本发展核武，那等于是在亚洲就推动了一个未爆弹了。没想到日本有一天会走上这个伊朗的后路吗？我们来请教林玉芳委员。这核武的问题要分两面啊，一个是叫做核潜艇啊，核子潜舰啊，一个就是所谓的核子武器啊，那这两个东西来讲，在日本其实最早谈的是他们想要核子潜舰。我记得我在那边讲过，大概12年前还是13年前，我跟李鸿钧副院长，现在监察院的副院长，他们几个人到日本。然后其中一个朋友就约了石破茂进来，我们在吃饭的时候，然后就聊天。然后呢，石破茂他们就介绍说我在国防委员会，所以石破茂就讲了一句话说：“我希望日本能够拥有核子潜舰。”是这样子。他说，因为日本拥有核子潜舰的话，整个的作战能力会提升很多。我笑笑，我说他不可能，他给澳洲不会给日本这样。那现在要讲的就是说核武，先讲一下核武。核武就是说，我认为没有那么容易，除非美国点头要让他做。那美国为什么不会答应给日本核武呢？很重要的。那你日本拥有核武以后呢，那你又不见得会很听我的话了。为什么？你拥有核武，那你就拥有嚇阻的能力所以呢，你不再那么需要美国的保护。对美国来讲，现在情况是最好，我提供保护。但是你就应该在很多地方，我叫你投资多少美金到美国，你就要来，对不对？我叫你怎么样配合我，那你就要配合。那你拥有核武以后，你就不会那么听话了嘛。所以我觉得美国不会给他这个可能性很低。那所以我现在讲的就是说核子潜舰的问题了这说来说去跟川普是有关。你10月30号宣布允许南韩去建造核子潜舰，我跟你讲，很多人都吓一大跳，吓一大跳。你不允许日本拥有核武，你却让南韩去造核子潜舰，这两者虽然都不一样，但是至少你让这个从核潜舰到核武之间看起来距离就不是那么遥远了，所以他宣布了10月30号宣布给南韩让他去造核潜舰以后呢，马上11月6号这个小泉进次郎他马上就说，那日本应该拥有这个核潜舰他应该为他的那个舰队，日本的舰队添加核潜舰，所以一切事情就是这个麻烦制造者川普所发明的嘛。你不要去搞这个就好了，你让南韩拥有核子潜舰，你却不让日本拥有核子潜舰，那日本就觉得说，那我是不是低这个南韩一等就这样子。所以说，日本这么多年来处心积虑会在储存这个核燃料，然后再累积它的那个制造核弹的知识，不是没有原因的。他就觉得说，你美国就是很奇怪，这个珍珠这个很奇怪的一个牌嘛，下得很怪异嘛。那我的感觉是这样的，核潜舰如果南韩拥有的话，未来美国要拒绝日本拥有核潜舰是不太容易的，因为你没有理由说我隔壁的南韩可以造核潜舰，而我日本不能造核潜舰，你告诉我是什么理由？美国会讲不出来。那对日本来讲，当然他心里很不安他的左边北韩拥有核武，他的头上的俄国拥有核武，对，再稍微远一点的中国大陆也拥有核武，现在南韩也有，对，他自己会觉得非常的
这个单薄了哈，这个觉得没有安全感。由于他吃过2枚原子弹的攻击，所以他更认为说他应该拥有核武这样。不过整个来讲啊，如果你让南韩拥有核潜舰，那日本最后也拥有核潜舰，甚至拥有核武的话，我觉得整个东北亚或西太平洋的情形，对啊，会变得更加复杂，不见得会变得更简单。现在这一代有问题，美国、俄国、中国大陆坐下来谈，可以相当程度的解决这个平息一些的旗舰，但是日本拥有核武以后，我跟你讲，他不见得会这么听话。人家还讲过，日本拥有核武最应该担心的是美国，为什么？因为对日本来讲，他是唯一被美国攻击过核子弹的，所以他心里真的要报复的对象，未来来讲，第一个还可能不是中国大陆，搞不好是美国。好，接下来我们来请教黄镇辉舰长。其实每个国家对这种意识形态基本上都分2个极端。最简单就是看我们台湾自己，我们应该统还是独？我们应该是加强建设我们的军备，还是说适度的建设军备，然后跟对岸沟通？你会发现这里就有2个极端。同样在日本也有2个极端。那个这2个极端，我们先说一个右翼就像安倍这个高市早苗这种缓和的右翼，就是一种叫做爱国主义、民族主义。那种极端的就是民粹主义。所以民粹主义就是我们就是世界最优秀的，其余的都是次要的。像2战的时候，大东亚共荣圈就是这种思想，他们就是最优，大和民族最优秀，所以我们要统一整个这个大东亚。那到了这个2战结束以后呢，他们还认为很多日本的右翼认为靖国神社那些人里面的甲级战犯2000多个乙级战犯、丙级战犯都是民族英雄，你知不知道？为什么大家去祭拜他？在我们眼里，他是这个刽子手，沾满鲜血的刽子手。可是右翼的日本人认为他们是英雄，这中间右翼的典型代表是谁？安倍晋三。安倍晋三大家知不知道？所有这些日本的政治人物，像早期的殖民时代像什么八田羽衣不算，后来的所有政治人物在台湾建有纪念公园的，在高雄凤山有安倍的纪念公园，台南有高雄的那个安倍的纪念馆。这个纪念馆成立的时候，安倍的太太还到这个台南去主持这个开幕典礼。安倍是一个典型的右翼的，他们的右翼的有一个思想，你可能想都没想到，就是台湾是属于谁的？他到今天还认为台湾是属于他们的。那你说台湾不是已经按照这些法规真的归还给中华民国了吗？对不起，那是在2次大战的时候，也不是中华民国把日本击败的，是在日本的协助之下，2颗原子弹，所以他们输得很心不甘情不愿的。这就是日本的右翼的想法。那这个右翼的想法，你别以为是只有安倍这样子日本其实一直以来像类似这种政治人物发表这种激烈的言论是很多的。好比说1972年不是中日建交吗？当时的这个外长大平正方，他公开讲了一句话，他说放弃台湾的主权我们日本死也不会承认。你知道吗？日本有些人认为台湾就是他的，所以他们才有这些思想。那高市呢，是安倍晋三最标准的嫡系，他就是在落实这个思想的，所以他的很多的思想，其实在我们在台湾来看觉得不可思议，但是如果你跳到日本人的这种思想，你就发觉很多人这样子去想，所以他的支持率会有这么高。好，看完这个日本我们来看到这个美国自己现在美国到底是想要战略紧缩还是战略扩张呢？来看到川普又以国安为由说要拿下格陵兰川普怎么说呢？他说沿着海岸往上往下看，到处都有俄罗斯和中国的船只，我们需要格陵兰来维护国家安全，我们必须掌握它。因此呢，他也就是提名了这个曾经支持川普并吞主张的路易斯安那州州长，去任命他为格陵兰的特使。不过对此呢，丹麦的总理就说了，说任何人都不能去并吞其他国家，即使援引了国际安全也不行。格陵兰就是属于格陵兰人的，所以美国呢也不得去接管。
好，另外来看到啊，川普呢现在甚至是在摇国安大区，说要去冻结美东5大离岸风电计划。他的理由是什么？说这些这个叶片啊，这个绿转的话呢，可能会去干扰到雷达。不过我们知道，其实川普对于这个干净能源是很有意见的，所以这真的是因为国安问题，还是因为他自己个人不喜欢呢？另外来看到啊，说到国安呐，那这个美国禁止进口中国大陆的大疆无人机，这好像就比较有道理了哈。这个是美国联邦传播委员会已经将这个大疆正式纳入了国安风险的列管名单。未来啊，凡属于新型无人机产品呢，将无法获得在美国进口或是销售所需要的核准。好，不止无人机啦，现在川普还想要自己打造自己的军队吗？好，川普宣布呢要亲自设计川普级的超级舰队，还说这个威力100倍。听一下他怎么说的。Welcome to Mar-a-Lago for this exciting announcement of the new Golden Fleet. We're calling it the Golden Fleet that we're building for the United States Navy. As you know, we're desperately in need of ships. Our ships some of them have gotten old and tired and obsolete, and we're going to go the exact opposite direction. One of these will be the largest battleship in the history of our country, the largest battleship in the history of the world ever built. 好，川普也讲对了一些事情啦，就是美国的军舰已经又老又旧了嘛，但是他要打造一个非常有美感，他个人美感的舰队，真的有用吗？专家就批了说这个外观酷炫却毫无战力。那新型巡防舰在战术上是毫无作用的，因为他们不会配备垂直发射系统或者是神盾弹道飞弹系统。这些舰艇的重点呢，不在于作战需求，而是在满足总统的视觉需求，也就是让这些战舰看起来很酷。好，另外我们也知道，差不多这个时间呢，都要去发布这个2025年的这个中国军力报告了，但是今年怎么都还没有出来呢？我们看到去年呢是在12月17号发布的，现在都已经快要圣诞节了哈。那么现在就有人说呢，今年对于五角大厦来讲啊，需要担心的是如何在中国军力报告中假装这个93阅兵并不存在。毕竟2024年中国军力报告没有提及，但是在93之后出现的事情，包括了中国的反舰超高音速武器，不仅局限于这个火箭军的导弹，那中国的海军啊也几乎全部主战舰艇都装备了超高音速武器，另外中国的轰炸机也都装备了反舰超高音速武器等等。哇，这个写起来的话，可能非常的对美国不利哈。不过啊，路透还是去曝光了一个五角大厦的草案，发现呢，中国已经在3处飞弹发射井基地中呢，部署了超过100枚的中继弹道飞弹。美方的评估指出啊，中国目前扩充核武的速度呢，已经超越了其他所有的永和国家了。另外来看到解放军的人事部署哦，也有一些这个端倪。好，习近平晋升了解放军东部战区司令员梁志斌，还有中部战区司令员韩胜言为上将，两个人都是出身空军的。而韩胜言呢，曾经在今年大陆93阅兵担任总指挥，那当时呢，他是担任中部战区的空军司令员。好，他们非常看重空军哦，也可以看到呢，在这个歼20的时候呢，也测试了他们的副油箱。那这个副油箱呢，这导致歼20的这个作战的战略的半径呢是大大的扩张了哈，歼20的作战半径呢为1500公里，那有望再增加1000公里使它这个总作战半径可以达到2500公里，那这已经可以有效覆盖第2岛链内的重要空中与海上目标了。好，除了这个副油箱增加它的这个距离之外呢，中国的引擎也开始逆袭了吗？好，歼20在2022年正式亮相，2021年首次对外展示，搭载了中国产的引擎版本。那2024年呢，也首度公开亮相的歼35呢，同样也是配备了中国制的引擎哦。甚至啊，中国也曾经换上了这个新型的运20的运输直升机，它的引擎呢也是中国制的哦，取代了原本的俄罗斯引擎。之前都说中国没办法产引擎啊，都需要靠美国嘛，但是现在呢，国产的都出来了哈，所以呢，现在川普还要去打造他的黄金舰队，来得及吗？我们来请教赖岳谦教授。川普确实已经开始启动对于格陵兰的夺取计划了但是能不能在他的任期内完成，我们真的是要密切的观察。但是如果真的是在他任内完成的话，
我觉得这个对于全世界的国际秩序会是一个很大的冲击。为什么说它已经开始启动了？我们都知道，你如果承认一个国家的主权，你派过去的他就是大使嘛，你也可以是公使，等级比较低一点也可以，但是你不能够在一个国家内你派一个大使，你同时又派另外一个特使，而这个格陵兰的特使他的任务就是让格陵兰脱离丹麦而独立，然后脱离丹麦独立了以后，再去公投并入美国，加入美国，成为美国的一个特别行政区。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做法就已经是太超过了。那这个过去就是川普他不是阴谋，他是阳谋，他直接就大拉拉的说嘛，他是说我就是要推动这个格陵兰从丹麦独立出来。他也派他儿子登岛去视察去看，那现在他已经派了特使了。那这个特使路易斯安那州的州长，他的任务就是去联合这个格陵兰的岛上的居民6万多人而已，亲美的把他们组织起来，给予足够的资源，然后让他们在岛内推动脱离这个丹麦统治的一个独立运动。这个部分里面就坦白说，姿态就摆得很大了，而且他这样的一个宣布，对丹麦来讲，他的主权就受到挑战了，受到直接的攻击，然后因此他事实上是被霸凌，被美国人霸凌。那他表达抗议，表达愤怒。可是我们要问的是，欧盟呢？欧盟的冯德莱恩嘴巴闭得紧紧的，可是这个不是欧盟当初他们欧盟加入的时候，是一国被侵犯，他国要共同来维护之，而欧盟竟然不吭一声，这个简直是令很多人都觉得匪夷所思。那也就是说，欧盟现在这个组织，坦白说形同虚设了，也可以解散了没有意义了。另外，大疆的使用者，他们自己都说了，有很多人他本身就是道道地地的爱用国货者，可是他说，美国的无人机无法替代大疆。为什么他们会用大疆？因为便宜，价格好，然后好用，品质好。他说，美国的无人机跟大疆无人机根本是不能比的，没有人会想要用美国人无人机，大家都只想用大疆无人机。好，那你今天你剥夺他们使用大疆无人机，现在的情况是有很多小型公司就准备要解散了。为什么？因为他们帮很多农民，他们是去监看整个他的农场包括施肥，然后包括撒农药，然后甚至包括看他的作物的情况。他们事实上，他们有很多的这种小型的公司，专门来帮很多的农民，帮地方政府，帮消防警察，帮森林警察，他们都来做监视，来作为观察观测用的。但现在他们本身全部不能用了。然后他们自己本身知道，他们有些人囤了这个30-40架，可是他说我的零料件换了，我就再也拿不到了。那我到最后我的公司就只好瓦解，因为美国的产品没有办法覆盖它所能够产生的功能，那不是要叫很多人失业吗？所以我个人觉得，结果他们的一个结论我就可以用在这里了。他们说，美国人我们自己美国打输了，就用国家安全的理由，这真的是很糟糕的事。就像我们不断的用抗中保台来当理由吗？我们请教林玉芳委员。这个格陵兰是真的是很重要，而且会越来越重要了。所以因为它产很多的这种所谓的稀土就蕴藏量很大而且也因为它是等于是监控俄国飞弹动向有朝北美飞过来的飞弹最好的这样一个监控点嘛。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地球暖化，有些北冰洋变得比较适合通航我们都晓得，这个9月22号的时候，中国大陆有个货柜轮，从这个舟山港走日本海然后这个往上走北冰洋，然后到达英国，才用了21天呢。这个平常大概40-50天，它21天就完成了。所以这个就是美国想加强把这个格陵兰给控制的原因，因为那个暖和了以后呢。整个的很多的船队都会出现在那个北冰洋这一带的这个海域
美国认为说他要拥有这个格陵兰，才能够更加有效的控制这些水道啊。不过不管怎么样啦，这个是不太有道理的。你去看那个丹麦的这总理跟这个格陵兰的那个他们自己选出来一个总理，他讲的话嘛，他的国家的这个边境哈，还有这个国家的这个主权啊，是深深的植基于国际法嘛。那你现在不能够说你要哪就可以随便把别的国家给吃掉嘛？尤其我觉得很好笑的一件事，就是说这位路易斯安那的这个州长，你好好把你的州搞好吧，你当什么特使啊？很奇怪，这不务正业嘛，对不对？然后他想说，这个是个自愿的这样的一个职务啦哦。然后呢，要做什么？就是要让格陵兰成为 a part of the United States。你要怎么 make？ 他用 make 这个字，你这做蛋糕一样就可以把它做出来，是不是？那他当特使，他到那个地方去。他一定是要鼓动当地的人民嘛，透过公投让他们脱离丹麦，然后再经过公投投入美国的怀抱嘛。你说美国人有没有把握？我跟你讲，这个可能性其实还蛮高的，因为格陵兰只有56000人、57000人左右，这么少的人，而这些人的这个经济条件也不见得很好应该说他们的国民所得其实是不高的如果美国说好，你们再进来，我给你们在经济上什么样的援助，什么样的照顾？你认为这些人的选择会是什么？穷爸爸跟富爸爸之间做个竞争的话，那你富爸爸当然会拥有更多的这个优越的条件来吸引人啦。所以，但是呢，不管怎么样，你不管条件多好，也不管丹麦这个格陵兰人民最后做什么样的决定，你一个所谓的世界的最强大的国家，而且你号称是自由、民主、正义的捍卫者，然后你用这样一个放话的方式，好像就像你川普在纽约或在佛罗里达去标售一块土地一样，这是人家主权国所拥有的一个地方。丹麦虽然说让这个格陵兰高度的自治，选自己的总理，建立自己的国会，可是基本上外交跟国防还有货币发行的这些权利是在丹麦政府手上的，而且丹麦还不仅是欧盟的一员，它还是北大西洋公约组织 NATO 的这个创始会员之一。那你美国跟 EU 没有关系，你跟 NATO 总有关系吧？你这样子要吃人家自己，你们算是自己人呢？你们是建立一个防卫的一个体系，然后你们说体系里面的一个人要吃掉另外一个人的这个土地，然后就这样子讲了，好像很轻松，好像到市场去买菜一样这么轻松，对不对？我认为这个是没有道理，因为你如果是这样干的话，那请问你跟俄国人要把这个乌克兰给吞下来有什么两样？对不对？你就是在侵占人家的土地嘛，好，对不对？这个是。我想这个是没有办法被接受的。难怪川普会说很多盟友也不是朋友，在他眼中都不是朋友。我们来请教舰长。其实川普的所有的行为，人家都说他很难预测。其实你看通了他的行为的一个特质，你就知道他不容易预测。对不起，不容易预测。其实他很容易预测，所有的东西都是一个利益，就是一个利益。好比说他现在对委内瑞拉要用兵嘛，逼着委内瑞拉这样，为什么？真的是因为运毒吗？完全不是。最近的很多的研究报告出来，委内瑞拉跟运毒关系非常之小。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它有很多的石油，这个石油距离美国非常的近，那个是一个非常大的利益，所以他对委内瑞拉用兵。接着你看格陵兰，为什么？也是因为利益。刚刚委员有说过，它的除了矿产、稀土，还有一个就是它的北极航道。北极航道足足短了将近如果我们正常的走底下的马六甲、苏伊士运河，这样绕到欧洲去，大概少了一半。你想想看，少了一半差了多少？除了少了一半距离近之外，还有一个，它沿途的路非常的稳定。好比说，我们从底下走，万一哪一天马六甲被人家封锁了，走到苏伊士运河，走到红海那里，还有好多的这些什么，这个国家那个国家发射个导弹拦截，那里面一大堆莫名其妙的一些事情。可能苏伊士运河还被一个船像我们上次长试轮一挡就挡了好几个礼拜，可是北极航道呢？
当这个气候越来越暖的时候，不但近，而且它的航道非常的稳定，没有政治的因素，所以它会越来越重要。那也因此，美国才把这个东西看准它。至于川普说的一个那个风力发电哦，他说会影响这个叫什么这个雷达哦，我还真相信了，因为我觉得他不会随便乱讲的。我有一次到澎湖，你知道，澎湖也有很多风力发电，那时候我们在那走到那里去的时候，就有一个人跟我讲，他说你看那边有一个风力发电，我看到了。他那个风力发电旁边原来有养一群羊的，结果后来因为那个东西转会有一个低音频，我们人听不到哦，他那个低音频一直在响，羊全死了。后来那个政府还赔了那个所有的羊群的钱，所以你就知道那个风力发电真的有一些很奇怪的一些东西，我们不知道，我们人也听不到，但是它确实有一些很超低频在那里散发出来。所以也不可以说川普真的是这个完全是想要打击它的干净能源啦。好，另外我们来看到中国大陆啊，现在呢它的建设是越来越强了，而且呢中越又要再盖一条铁路了哈。我们来看到啊，这个呢是越南19日在越南北部老街省啊举行了一个老街河内海防的一个铁路项目工程的开工仪式。那么这条铁道的设计呢，就会呢将这个中国的铁路打造在中越跨境铁路连通，连接一个越南北部与中国西南地区，好进一步的接轨中国的一带一路。这个目标呢是在2030年完工。好，那除了铁路之外呢，在港口的部分也是哦。现在呢，中国跟越南之间啊，竟然是要创造一个智慧的货运港哦。这个是20日的时候啊，有一辆载满电子产品的无人驾驶的货柜卡车，它是从中国的广西壮族自治区来出发，然后经过了一个专用通道，然后开往越南，标志着这个新城的智慧港口正在投入营运了。好，它有专用的车道，就不用担心说这个它会抢到了嘛。那它的串联起来的话，这个物流就会非常的厉害。好，那至于中国自己国内的部分呢，广州至湛江的高铁通车了。那么粤西呢融入湾区90分钟生活圈。来看到呢，广州湛江高铁首发列车呢是在22日启动了。好，行驶域400公里，直达湛江北站，全程最快只需要90分钟左右而已。好，同一天呢，这个汕高铁，也就是汕头至汕头南，也是同步通车了。我们来看到这个广湛高铁是在下面这一段，那么汕高铁是在上面这一段，整个就这样子连起来了，让这个大湾区90分钟的交通圈呢，整个都这样子连了起来。所以啊，现在也传了一句话，就是早饮广府茶，50湛江鲜，因为90分钟你就可以南上北下都非常的方便了。好，除了这个粤西之外呢，我们来看到香港的部分哈。现在啊，同时悬挂着粤西与 FT 的车牌，私家车呢率先分别驶入了珠港澳大桥、珠海公路口岸的一个出境车道，这也标示着啊备受关注的粤车南向驶入香港市区政策呢，也正式落地了。好，粤港澳大湾区互通互联，按下了一个加速键。好，另外我们来看到呢，这个广湛高铁呢，也将要连接湛江至海口，那这个深度串联大湾区与海南自贸港。我们知道啊，现在海南已经封关了嘛，所以呢，要到海南的地方呢，就当然也要再建一个交通建设嘛。那现在啊，就要串联湛江北站到海口，往下串联，可以连到这个海南。另外，我们也看到海南封关了之后呢，整个岛就变成了一个免税岛。结果啊，免税销售额连4天都破1亿元呢。未来啊，大家就是这边买免税品了，所以也有望成为一个全球的度假胜地。那么截至22日呢 ，A 股的收盘，海南的自贸港指数呢也涨了9.28%，在概念板块中是遥遥领先的。那么18到21日啊，三亚全市的免税销售额竟然连续4天破亿哈，海口还有三亚的搜寻量呢也位居了全国热门城市的 Top 5。好，另外来看到这个北部的部分呢，我们来看到这个是
包银的高速铁路，好，也就是包头至银川的高速铁路，现在呢也全线开通营运了。内蒙古的巴彦淖尔还有乌海呢，正式开启了高铁时代。那包头至银川呐，最快2个小时30分钟可以抵达哦。那么新鲜的这个核桃、蜜瓜啊，还有优质的小麦粉啊、葵花籽等等的一些高附加价值产品呢，都可以直达京畿冀的市民的餐桌啦，就是以后在运送这些产品都非常的方便了。好，另外再来看到这是什么样的黑科技啊？竟然有7列这个分别重5000吨的钢铁巨兽行驶在一个内蒙古包省铁路上，而这7列神奇的是在哪里？它们之间是没有机械挂钩的哦，就像是隔空连在一起一样。这是全球首次哦，3.5万吨级的多载群组列车。不用机械挂钩连接，他们是利用了无线讯号实现了协同行驶，可以做到同步加速、同步刹车，全程不撞车、不脱节。也就是说这7节列车每一节呢都是自己的火车头，他们自己都可以加速行驶，但是呢又同步的很厉害。好，那这一项创新技术呢，是由中国神华联合了多家的单位研发的这套智能系统，就是给每一列火车上都装上了一个超级大脑和千里眼顺风耳，再透过5G 和专用的无线通讯技术，让列车和列车之间共享即时的位置、速度、载重，还有线路条件等上百项的参数。哇，这样看起来中国的交通建设也是进步的非常的神速。我们来请教赖岳天教授。越南它大概是分为北部跟南部啊。那南部的越南的官员如果进入中央的话，他们基本上来讲跟中国的关系会比较不好他们跟日本跟其他的美国的关系会比较好。如果是北部的官员在中央的话，占主流，那他们通常会跟大陆的关系会比较好，大概是这样分的那我们看到，就是前一段时间的这种贪污腐败的情况很严重，那绝大部分是发生在南部来的官员都被清洗光了。现在整个越南基本上来说，他们跟大陆的关系就比以往还要好一点，而且比较稳定一点他们以前所谓的阻止外交，很明显的看到他们现在跟大陆的关系比较稳了。那这个有什么影响呢？因为由于过去他们在南方在担任总理的时候他们比较多的是跟日本的这个高铁做合作或者是新建这些大桥，结果大桥新建到一半垮了，高铁到现在看不出任何影子来连征地都有问题，后来看起来他们都终止合作。现在他们跟大陆的合作，大陆只跟他们做到北部，也就是以河内为以北的跟中国大陆的广西他们的联通。那目前是有规划13条线，也就是东部、中部跟西部各1条线那这条线第1条线已经开始要动工了，这显示出越南跟中国大陆的连结会越来越畅通。这个为什么会有发生到今天这个结果？主要的是因为中老铁路的完工，使老挝的整个经济获得很大的改善。然后老挝的经济呢，也就是辽国，它的很多的农产品就源源不绝的运到中国大陆来，大陆的工业产品也运到这个辽国来，所以对辽国的经济发展影响很大。后来泰国，因为泰国过去也选择是跟日本合作，也是失败了。那泰国现在已经下定决心，就跟中国大陆进行合作，所以这个铁路会延伸到泰国这边来。那这样的话，泰国在过去它就变成以前是假道辽国把它的榴莲运到中国大陆，未来泰国会有自己的铁路连接辽国再进入大陆。那现在越南也着急了，所以越南也希望尽快的利用中国的基础建设的力量，然后把它跟越南做对接那目前看起来如果已经开始动工了，基本上大家都估计以中国大陆的这个基础建设的能力跟速度会非常的快，很快就跟越南会一旦连接，一旦连通以后，我们看到越南就不会再像过去一样是在这个新亚洲大铁路的这条线变成局外人了，它也变成融入到这个亚洲铁路里面。这个亚洲铁路的企图心是要连接到这个马来西亚，
其实他们原本最高的目的是连接到吉隆坡跟新加坡。那目前看看新加坡这一段能不能连通啊？那如果都一旦连通的话，他们的一日的生活圈就建立起来了。不过现在看起来，这个东南亚各国对中国大陆的依赖也就是越来越强了啊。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回来。中越要新建一条铁路，我们来请教林玉芳委员。那很难想象哈，1979年的2月大概17吧，大概到3月这个大概16，一共打了1个月的战争，中越战争。所以这个战争其实打得相当的惨烈，你很难想象说后来他们的关系可以发展到现在这个样子。去年2023年啊，就前年，这个双方的贸易额，中国大陆跟越南是1719亿美金，到2024年去年是2052亿美金，今年到前面的10个月都已经超过去年一整年的贸易额，已经到达2079亿这个美金。就是两个国家当时在打仗，打了这样的激烈，死伤还算是蛮惨重的。可是后来大家竟然可以很务实的坐下来，这个解决问题，然后进行庞大的贸易的这样的一个活动。这个就是说，这个国际政治有它很复杂一面，但是也有看起来有些国家是有很务实的一面啊。所以这会给我们一些的联想啦。就越南这个国家跟美国打了20年的战争，我们都觉得这个国家很残败，然后继续走这种共产主义发展路线，大家这个国家未来完蛋了。可是后来经济真的发展的不错，所以就是说我们要去写东南亚的一些的国家，他们那种灵活务实的手段是这种中小型的国家真的特别需要学习的，比如像新加坡、泰国、越南。所以越南跟中国大陆的这种关系的发展，到今天为止是看不出有阻碍到越南跟其他西方国家的发展，它都面面俱到，应付得很好，这令人很惊讶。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回来。海南封关了之后，成为了一个超大的免税岛。我们来请教黄镇辉舰长。最近我所有听到中国大陆的所有的经济政策里面，我可以告诉各位，最大的一个就是海南岛的这个叫做自贸港，它是人大通过的海南自由贸易港法。那简单的讲，它是第一个，它的税率会非常的低，它跟中国大陆完全不一样哦。这是一个海南岛，你自己搞你自己的。第二个呢，它的资本会放松，像以前你到中国大陆去投资，你钱很难汇兑，它资本放松。第三个，它的手续，不管什么手续，你去申请公司也好，你进出通关也好，我给你尽量的简化，因为我给你一个完全自由的地方。这个地方就有一点像类似说，他要去做香港跟新加坡，我就要做这个地方。你知道，我们台湾也曾想要做个自贸港，但是没有推，为什么？高雄港太小了，它做不起来。但是海南岛是香港的30倍大，是新加坡的45倍大，它是一个超级黑洞啊！它吸的是钱、货、公司，大家等着看，它对整个东南亚的经济会造成很大的影响。